中央社记者龙博安台北四日电，中华民国体育运动总会今天召开临时会员代表大会，会中决议各单项协会改选不必遵照体育署主张的直选，可自由选择直选或间接选举。周一将关闭体总网站上招收会员的网页。体育署长林德福日前喊出改革一次到位的口号，希望各单项协会舍弃过去的间接选举，改采直选，引发各单项协会激烈反弹。体总还认为招收会员网站挂在体总网站之下，但会员资格审查人属协会权责，万一未来民众再入会申请没过关，体总恐成戴罪羔羊。协会改选采人民直选，以违背人民团体法由协会自主自治的精神。根据9月20日所颁布的国民体育法修法条文，国内单项协会组成应以开放人民参与为原则，单项协会组织章程订定及变更应报教育部许可。单项协会由个人会员及团体会员组成，团体会员应包括直辖市、县市体育会所属单项运动委员会或各级学校。修法条文要求协会在明年3月20日内完成改选体育署之后，并配合修正通过特定体育团体章程范本及特定体育团体办理理事长、理事及监事选举实施原则范本，主张未来协会理事长将由全体会员选举产生。106万1104延伸阅读协会直选引发反弹，林德福早有预期。